在马来西亚这边呢，我是第二代的这个华侨了。家庭呢，父母亲也是没有什么管我们了。20岁就进了那个夜总会去里面打工，做了2年呢，就去了东马来西亚，也是做回这行。跟罗杰就公司开了一间这个属于算好像宝江的哈，宝江那种地方你知道啦。三教九流的人都有了啊，那么喝了2杯酒啊，就乱性乱来打架啦，啊，又开片啊。89年就开始做那些人去外国，就联络那些中国的蛇头啦，啊，蛇头呢，他们那边找人，然后飞到泰国从那个边境过来。然后我们这边就用买那些护照啊，马来西亚护照，然后就换相片了，然后就从新山那边出去，然后在新加坡机场那边出发，是跟机场那边的那些 airline 的人合作了，沟通了，那个钱是好赚的，一个要收几万块美金啊，一个人头了，就是为了钱来做这行咯，冒险啊。坐牢什么的不怕了。95年呢，2月的时候就发生了事情，也是给同行的里面的做这行的人出卖了啊。当天晚上就都被抓了咯，几个人都被抓了，然后在那边关了9个月。9个月后出来，然后就开始就96年头就开始做这个工作，用船的，哦，是运去日本，然后就开始那边中国的蛇头就在那边负责收钱。像我们这边收了钱就开始这边送人，收了钱就放人，因为他要付上好多钱啊，他们也是一到了日本都想跑了。说我跟那个台湾人还有跟那个日本人都有手上都有拿些武器的，包括枪械了，万一那些人跑了吧，我们都要射他的脚了，他讲了，因为一跑啊全部就跑了嘛，那个账目数目很大了，你要遇到警察呢，就给他绑架嘞，然后给他分了，都赚了很多钱了，我都算美金的，然后那些钱都是赌完了，包括香港的、澳门啊，这边马来西亚的银顶啊，总是什么都赌了。到后来呢，还欠人家很多钱，在99年2月的时候啊，外面欠了很多钱哦，那些大耳窿都追上门了啦。没有路可以走了啦，说那边到底要找谁，现在谁可以帮我呢？10多年前哦，人家跟我讲耶稣，说我99年2月7号我就自己走进去教会，找那个牧师，我说牧师，我要信耶稣，说那个牧师就跟我接字祷告，然后那时候开始接受耶稣，我信了耶稣，然后多2天，我的朋友可能是神的感动他哦，就拿一笔钱给我了，那时候刚好农历新年了，99年。就可以度过那个一点点咯，哈。那时候虽然是接受耶稣，还是蒙查查这样了哦。然后就开始也是参与那些人了，就开始吃那些摇头烟哦。然后是讲吃了摇头烟可以解脱了哈。一直摇了，就越摇越死了。然后摇掉了，也摇掉了钞票啊、时间啊，摇掉了自尊啊哦。然后是有一天我就。再去夜总会在那边也是吃了药，可是呢我知道很辛苦了，是摇头人到昏迷到一个地步，他口吐白沫啊，将要死的那一刹那，那时候我就开始学习祷告了，我就喊耶稣了哈，发自内心的祷告，那时候用哭啊呼喊他了，我说耶稣你救我了哈，我不要这样的生活，我很痛苦了。然后过后几天呢，那些人都没有打电话来，我知道神在动工了，然后我也祷告神，谢谢你救了我，我知道神你在救我，你爱我。哎，我就开始去教会了哦，听牧师哦讲见证哦，哦学习讲祷告了，我要感谢牧师还有教会的弟兄姐妹帮我祷告哦，是一关一关的度过，他们每天都经历到神啊。以前他是一个所谓的一个黑帮的其中一个老大啊，但是他现在能够和那些人很客气的跟他们谈话，就好像完全是像个新的人那样。这个新造的人，这的确是上帝的恩典。然后神在我们身上，在家庭啊都动了工了，我们感情都很好了啦。其实还没有信耶稣之前呢，我的野心很大哦，
找很多钱我都不会满足的，哦，要整天寻找刺激啊，像赌场啊，然后到夜总会去啊，那种生活败坏的生活。就是信了耶稣，经过祷告，靠着耶稣的力量啊，我就可以胜过环境哦，我心里面有平安，有喜乐啦，很有盼望咯，也很满足感呐。阿干现在哦，他做这份工作哦，是好像哦。把外劳引进来，阿干弟兄以往所做的是不合法，是舌头来，他这次哦做是合法的，把合法的劳工帮助他们来到马来西亚哦，能够为我们马来西亚的人民服务，这次真的很感谢神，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呀。我愿意为你放弃全世界。